者罗子欣台北报道，陈志鹏近日推出新歌 Shins MV， 不吝放送健壮好身材，更大方放送胸前两颗葡萄干，让粉丝直呼养眼。日前他现身北京机场，向来做自己的他穿上黑浴衣加荷兰鞋，呈现令人印象深刻的另类机场时尚。不过网友不买单，不留情之酸，不就是垃圾带套在身上，但他一贯不以为意，走一个全北京我最红的霸气路线。陈志鹏在 MV 中展现好身材，让粉丝忍不住好奇怎么保养的，赞叹天下熟男的模范。他在之前的 MV 中就常若隐若现露出车头灯，这次更是直接裸上身，毫不怕成为老腊肉。而他日前寄出最新机场时尚，以黑色雨衣外套搭配 LV 双肩包、邮差包，加上 Gucci 水晶发带，脚上踩着荷兰鞋及中筒袜。对此他表示，这些衣服、包包、鞋子、配件都是专程去荷兰买回来的。他还特别传授穿荷兰鞋的秘诀，透露荷兰鞋非常重，穿起来脚很痛，所以一定要买大一号，笑说但还是好痛。追求时尚的代价是脚被破皮、袜子磨破，但他说呵呵，没办法，为了好看应该的。陈志鹏最新机场时尚被网友讥讽垃圾带套在身上，成立千代提供。陈志鹏在新歌中裸上身，骚露两颗葡萄干，成立千代提供。陈志鹏推出新歌 MV Shins， 成立千代提供。